番茄红，如其名是以番茄作为汤底，老板以大量的鸡骨24小时不熄火熬成了鸡白汤，再加入大量的新鲜去皮番茄、洋葱和新香料，熬煮7到10个小时，风味独到的番茄汤面就这样上桌咯。如果你也想尝一点不一样的，可以来点烧肉番茄面、炭烤红曲猪排番茄面，肉和面是分开的摆盘，不影响对方的好味道。除了番茄汤面以外，先炸再烤的炭烤鸡排饭也是一大特色。想吃饭吃面，这里应有尽有。